首张单曲即将发行，鬼才黄明志操刀录音时最怕飙高音。大马女子偶像团体 AMOI 成员为美吴翠美 Stellar 月晴一期王一婷洪少奇，平均年纪20岁，四人由 AMOI 万女团选拔赛脱颖而出，经纪公司安排女生宿舍同住，培养出好感情。由于四人身材一般般，内衣还买同款式，所以常会拿错内衣。团员 Stellar 分享不会拿错内衣的秘诀，就是发挥灵敏的嗅觉，自己拿到内衣时会先闻香自己的味道。团员洪少奇说，因为妹不会自己修自己下面的毛，所以会特别请教到底要怎么修才会伤到肉。我们在厕所搞了快半小时，但是妹还是学不会，因为怕用到流血。从那次之后彼此坦诚相见，从那次之后彼此感情变得超好。由于 AMOI 万女团选拔赛前后大约经历半年，唯一的台籍团员依婷当时因为只有18岁，而且多次入境马来西亚，有一次入境是因为语言不通，而且神山马币不多，海关人员怀疑依婷到马来西亚卖淫，因此被拘留在小房间里面长达36小时后才被安排飞机送回台湾。听说那36个小时没有手机，只有便当和矿泉水，对我来说真的度日如年。现在回想起来，自己因为追逐梦想还被拘留，真的是很特别的经验。 AMOI 分享之前百万女团选拔殊死战，团员洪少奇表示，选拔赛最难忘的是在第8集分配到和另外两个女生在一组时，被其中一个女生冷眼对待，当时我的实力是大家里面最差的，所以在淘汰待定区时，黄明志老师要我们自己选择谁应该被淘汰，我毫不犹豫地选择了他，并脱口而出说，我要死也会拉他一起死，所以造成被网友两极化的评价。有人觉得我幼稚没有实力，本来就不该留下，有人就觉得他就算实力再好也不该冷眼对待别人，觉得我说话直接做得对。这样的经验让我觉得一个团体应该要互相包容，互相成长。若实力高的人不愿意帮忙实力比较不好的团员，那这个团队根本就没办法生存了。全新首张 EP 即将发行，6首歌都是大马鬼才黄明志操刀 AMOI 分享菜鸟录音室配唱经验。之前最难的一首歌应该是攻击八宅，因为这首是我们成军以后的第一首歌曲，四人都非常紧张。觉得最难的就是歌曲要飙高音，也会担心自己气不足。为团员期待4月来台宣传，许愿游乐园开粉丝见面会。团员 May 分享表示，感觉去了游乐园整个心情都会变超好，而且是疏解压力的好方法，也想挑战云霄飞车，相信四人今生尖叫指数会破表。